春季气温不稳定，儿童患感冒、咳嗽的机会增多。广州市第一人民医院儿科主任医师郁宁芬指出，咳嗽是临床上患儿最常见的症状之一。孩子一咳嗽，家长就头痛、焦虑、担心，时常去购买镇咳药。其实，咳嗽有多种原因所致，如果感冒后咳嗽超过14天，就应该立即就医。长时间剧烈咳嗽很伤肺，当孩子咳嗽的时候，家长比较紧张，第一反应不是去买止咳药，特别是年龄比较小的孩子。郁宁芬说，长时间咳嗽可以使呼吸道的感染扩散，剧烈的咳嗽可以导致呕吐、呼吸道出血，甚至诱发自发性气胸等等。频繁的咳嗽会影响孩子的日常生活和休息。专家指出，孩子咳嗽出现下列情形之一，就应考虑去看医生。一、频繁咳嗽影响日常生活与休息。二、伴随存在呼吸性问题，如气喘、呼吸急促或伴有呼吸困难。三、嗜睡或者异常安静。四、婴儿持续哭泣、持续发热、不吃奶。五、咳嗽时间超过了2周且有加重的趋势。当孩子咳嗽时，作为爸爸妈妈要先知道孩子的咳嗽类型，再对症下药。若是病毒感染或过敏引起的咳嗽，不要用抗生素，痰多者也不要自行购买止咳药，最好第一时间就医。咳嗽时间长会变成慢性咳嗽，按照病程的长短，咳嗽可分为急性小于3周、亚急性3到4周与慢性咳嗽超过4周。郁宁芬说，感冒咳嗽属于急性咳嗽，在临床上有很多家长都会问医生，我的孩子感冒咳嗽了很久都不好，该如何治疗呢？专家解释说，感冒了很多时候都会咳嗽，特别是感冒后期，但感冒咳嗽等症状一般1周左右会缓解，最长不应超过10到14天。如果超过14天，仅偶尔咳嗽，不影响日常生活，即不影响睡眠、饮食及活动等，则可以继续观察。但如果感冒超过14天了，而咳嗽不见减轻，反逐渐加重或更较频繁，以致夜间咳醒、睡眠不安，影响进食，孩子也不像平常活泼爱动，有时还伴喘息，此时即应该就医。郁宁芬说，慢性咳嗽是指咳嗽超过4个星期以上，通常较为难治，很令家长揪心。有的家长为了给孩子看咳嗽，常常连转多家医院，应用了多种抗生素，但咳嗽还是不能缓解。这是因为慢性咳嗽的病因比较复杂，常常需要通过详细的询问病史、细致的体格检查及相关的辅助检查来协助诊断。慢性咳嗽常见的病因有哮喘咳嗽、变异型哮喘、过敏性咳嗽、上气道咳嗽综合征、鼻炎、鼻窦炎、支原体感染及感染后咳嗽等等。少见的病因有支气管异物、胃食道反流、心因性咳嗽等等。有的咳嗽仅有一个病因，大概有26%的患儿有1个以上的病因，所以如果孩子咳嗽频繁且程度比较严重，影响日常生活休息或咳嗽时间比较长，特别是超过14天，应该去呼吸专科或咳嗽专科就诊。专科医生会帮患儿找出病因，针对病因进行治疗和管理，以免病情演变成慢性咳嗽。咳嗽并不会咳出肺炎，有一些家人以为咳嗽会咳出肺炎，其实这是一个误区。郁宁芬说，肺炎多半是由上呼吸道感染向下发展而引起的，而上呼吸道感染时常会伴有咳嗽。当上呼吸道感染1到2周仍未好转，且咳嗽明显加重，此时就可能发展为支气管炎甚至肺炎了。这个演变过程就给家长造成一种错觉，好像是咳嗽引起了肺炎，其实不然。孩子一旦患了肺炎，咳嗽会明显加重，可以伴有发热，而且会出现呼吸急促，严重的可出现呼吸困难、口唇发干、肺部可以听到固定的中小失罗音。说的更直白就是，肺炎一定会咳嗽，但肺炎并不是因为咳嗽咳出来的，而且是感冒咳嗽了一段时间，
疾病进展恶化了，才会演变成肺炎。Tips 居家护理：孩子睡觉时注意被子厚薄，适中在孩子咳嗽等症状仍未痊愈时，依然不宜剧烈运动。居家护理中，适当运动是必要的。天气比较好的时候，可以带孩子到户外空气流通的地方散步、晒太阳。尤其需要注意的是，孩子夜间睡觉要注意盖被厚薄适中，防止孩子太热踢被。平时穿衣服适中，不可以关暖或受凉，以手不凉、身不出汗。